在大塘董事長吳明昌親自主持之下，114、115年級的祭堂，在民代貴賓甲當人的見證，共同點香祝福，祈求人員平安，設備運轉順利。會中佇在新爺的帶領進場，搭配詳細演出甲鑼鼓聲的助陣，插入全場氣氛。而當頭戲則是依照傳統儀式，將白有記號紅刷的甘蔗等離亞甲區，向前祭堂作業正式啟動。製糖的話，它整個過程是比較繁雜的，而且技術要控制得很好。按照我們台灣的習俗，就是要有開工儀式，請眾神來加持，讓我們一切順利，人員平安，機械運作正常。有121年歷史的神話糖廠，每一檔祭堂櫃攏如期開工，不止向前豐收，更成為神話鄉親驕傲的重要產業甲文化觀光地標。開工之前，工廠已經將拍算採收的18多萬噸甘蔗一車一車載來，相當壯觀。為期81天的工期，將到明年3月13號為止。不過，大塘表示，今年因為受風颱和雨影響，產量有較少。颱風席捲嘉義台的那個地方，那我們甘蔗是農作物啊，所以受到影響。以往都大概我們有22萬噸，但是今年大概減少4萬噸。台糖是國營事業，它屬於大家的全國國民的，但是為了文資的話，我們希望從其他地方來賺錢，來彌補這個製糖的時候的那個負擔。開工典禮會中，趣味是現場找來上少年的員工，由董事長獻上紅包，代表100年祭堂的傳承。包括18歲的進入大塘工作的議員陳秋紅嘛，轉來後頭厝，場面相當溫馨。大家共同來見證大塘積極推動祭堂循環、淨零轉型以及身軀融合的生命力。台南新聞阮芷採訪報道。